你好，欢迎收看4月13号的大花莲地方新闻，我是肖佳慧。面对新冠肺炎的冲击，花莲县政府于此际邀请民众以心念共振迷在意，蔬食提升免疫力，一周一素，日日蔬食。邀请县民4月14号每周二以蔬食提升免疫力，共度这一波的疫情。花莲县政府与慈济共同推动一周一素，日日蔬食，素素平安，事事平安运动13号，并且在慈济敬事堂召开记者会。慈济基金会执行长严伯文表示，新冠肺炎是全球性的问题，在地球村的每一位都是参与者，抢口罩、抢粮食、封城、恐慌以及人与人之间的不信任。慈济并且发起心念共振迷在意，蔬食提升免疫力活动，期待大家聚福缘，持戒持斋，静下心来度过这次的灾疫。更感恩花莲县政府带动县民每周二一周一素，日日蔬食，借由蔬食提升免疫力。慈济医疗置业执行长林俊龙表示，以专业的医疗人士蔬食提升免疫力之余，是身体的环保，也是大地的环保。台湾蔬食者比荤食者有更低的心血管风险，以临床经验与医疗实证说明，蔬食者其实可以更健康。慈济置业执行长王伯龙也是一位专业医师，忧心提到许多疾病的年龄层已经降到青少年，为了追求健康和减少地球的暖化，邀请大家一起来蔬食。现在许多人表示，新冠肺炎疫情爆发至今，花莲维持零确诊一片净土，虽然相当欣慰，但是更要谨慎虔诚。疫情肆虐当下，要维持做好个人防疫的动作，推动有机蔬食是当务之急。捐赠了花莲我们300个我们的这个祈愿的祝福礼。另外，其实我们很多方面都跟慈济有很多很多的美好的合作，像我们的防灾的经验馆以及防灾的这个教育中心也在慈济，所以我相信这个地方是充满了祝福的地方，也充满了非常非常多正向能量的地方。希望大家常常来到花莲，而我们也感谢花莲在这里给予地方很大的协助，更给予全球非常非常大的协助。在这里祝福大家。慈济的会员也成为防疫坚强的后盾。截至到16号为止，慈济提供了花莲县政府安心祝福包300份、医疗口罩2000只、膳食箱、酒精等等，这些善款都是来自全球的会员。当中，安心祝福包内容物有营养品、保健品、心灵祝福、增强身体心灵抵抗用品，也希望大家能够配合政府防疫政策，祝福大家能够早日回到正常的生活。记者中央华视报道。